这个年龄层非常需要同在这个我跟蓝弟兄，这个我们都经过这个年龄的过程这个我们很需要同在，对不对？这个同在同年龄同伴在一起，就叫我们觉得非常得鼓励还有很多的悄悄话是不可以跟年长讲也很难跟年幼的讲，对不对？跟年长讲怕被他们责备，跟年幼讲怕他们傻乎乎的看他都是这个这个所以呢，若是有这个年龄不相上下的人常常这个一讲不一定问题能解决，但是一讲就通，对不对？一讲才发现同病相怜感谢赞美主。虽然我们不一定能做什么，至少可以彼此代祷，对不对？好，那我们就抓一点时间，请你们拿到这一本我们就这个耶路撒冷爱你的人国必然兴旺那这段日子我们盼望特别带弟兄姊妹一起来追求一下，圣经中有一段非常宝贝的一段主的话，就是诗篇里面有15篇叫做上行之歌，那我们已经在这里交通过几次，今天会继续。上行之歌这里有15篇，就是诗篇这个从120篇到134篇。这里它被称为叫做上行之歌的意思，也就是说，这个我们基督徒的一生应该是在一个非常健康的一种的律里面，那个律是一个上行的律，对不对？那你说什么是不健康呢？这个不健康的律就是我们这个缺少一种的这个属灵的成长的进阶，好像这个我们常常在聚会中得着眺望，很兴奋，很喜乐，但是到了生活中就不知道怎么面对生活，怎么面对人生，所以呢，常常对很多事物就打败，对不对？或者就下沉了然后直到下一次聚会又被眺望，那这就变成一个好像无奈的循环了。对不对？大部分的时候在生活中是很多心的失望，很多的疑惑，对不对一到聚会有一个强的眺望又来了，又兴奋起来。但一回到生活，好像变成一种的宿命对不对一直周而复始的循环。弟兄姊妹，刚刚我们在吃饭的时候也谈，人生过得很快，特别30岁以后的人生那是快的。这个我能不能很冒昧的问一下，在座30岁以上的？请举手，姊妹可以保持姐妹，至少弟兄没关系对不对？你刚刚不是说你30岁？我记错了。这个以我自己的经验还没有30岁的人说，哎呀，30岁以后人生过得让人觉得真的惊人快。我说不是惊人，我30岁以后的经验，现在回想起来是快得气人，不是惊人，快得令人生气。这个，所以我讲这意思，也就是说，弟兄姊妹，这个我们真的是要把握主所量给我们宝贵的年日不要让这个年日一直无意义的循环在我刚刚说的那种属灵的宿命里面对不对一个聚会很兴奋、很喜乐，就调望起来，觉得一切都是光明的，对不对？等到散会之后，回到生活中回到办公室里，回到家庭中，就觉得原来人生还是如同地狱一般的黑暗。对不对？你看这个到最后，你会不知不觉觉得好像属灵的事不真实属灵的事变得对你来讲不实际了。那这是基督徒我觉得最可悲的一件事。为什么？因为其实我们得着是最真实、最实际的一件事。等一下我就会说，事实上这个世界才是充满了虚谎。但是很奇怪，今天这个我们在这个世界里面，反而能觉得很真实，对不对？中了一个乐透很真实。因为一张张钞票它是可以数的，对不对？或者什么很真实那事实上我们这个需要求主给我们有一个清楚的意向好，那我今天稍微把雨过我们开头的就是第一篇它是这关于这15篇的诗篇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浏览给你们看。我们快速再看一下好不好？那这里这个15篇诗篇，我说过，它每3篇就是一组这个所以总共它有5组，5组就是说我们追求主的人生有5个非常美妙的阶段，这5个阶段它是一直往上去，所以叫做上行之歌我们把这个5大段标题读一下好了。第一大段是意象，你们找到你们找到，我们在一起说。第一大段是意象，第2大段是奉献，第3大段享受，第4扩大成长，第5成熟。弟兄姊妹，这个你这一生若是
是一个积极往上的人生。你这个人生，你整个人生就在这5段里面，清楚吗？这个为什么我们常常在一个莫名其妙的恶性循环中无奈的活在你的宿命里就是虽然主借着他的圣灵常常在你里面感动推动，叫你受感觉得愿意爱他，叫你受感觉得愿意来追求他，但是感动完了之后，你缺少一种的图画，或者说一种的地图指标，你就不知道怎么往前，你也不知道每一阶段下一步是什么，所以感动完了之后就回到原点。你看，那是非常的可惜，对不对？所以这边的5段就是我们这个上行人生的5个步骤，非常宝贵。弟兄姊妹，上行的人生开始于什么呢？不是开始于感动而已，开始于你是一个有意向的人，对不对吗？你有意向，你也要对你的人生就清楚，你对你人生该怎么往前，你也清楚。你有意向，你也知道为什么主一再的来感动，不放弃，对不对呢？所以第一个是意向，对不对？这个意向里面你注意一下，有3篇的诗我现在都只是在讲这个一个鸟看我们会一周一周来实际的看这些诗篇，非常宝贵。这个3篇的诗，第一个120篇是说了，弟兄姊妹，你知不知道，连对世界你都需要有意向，因为我们对世界没有意向，所以我们就被世界的假象所迷惑，对不对？但若是你对世界有意向，有意向的意思就是说，你有一种属灵的改变，那你对世界的态度反应就跟没有神的人生不一样，对不对？那第二，你要对基督有意向，对不对？刚刚这里我们看，对世界要有意向，是为了叫你得救，不只是信耶稣得永生的得救，更叫你天天得救，清楚吗？那第二就是对基督也要有意向，是为了让你不只得救，而且去经历生命的成长。对不对吗？你看小孩子，他可以一再跌倒，妈妈来救他；他可能跌倒到20岁了，妈妈还来救他。像我都已经50岁了，我又跌倒，又叫我妈妈来救我。我妈都已经90岁了，对，还来救我，对不对？那我到这等我90岁了，那我妈妈怎么救我？对不对？弟兄姊妹，你需要成长，你需要成长，姊妹们，我们需要成长，姊妹们，我们需要成长，弟兄们，我们。我的反应让我们非常得鼓励弟兄们，我们需要什么？成长。感谢主这个成长在于什么呢？不是在于知识不在于这个你的修行努力那在于你对基督要有认识。清不清楚？好，那第3就是你对教会也要有意向。教会不是一个属灵的社团给我们来交朋友这个或者玩一玩。不过教会它是在神的心意中是非常高的一件事所以第3对教会也要有意向，对不对？那以后我们也点过，根据这个意向，你要这个属灵的人生的第2个重要阶段，你就要成为一个奉献的人，对不对？教会生活，记得上次我在这样的聚会说过，教会生活不需要你来做志工，懂志工吗？志工就是我很热心，我也可以挑旺起来。那我因为爱主爱教会，我就来了。你来，弟兄，请你告诉我，教会今天需要什么抹地板我去抹地板。我做完还需要什么扫厕所扫厕所，还需要什么我做完回来。做完之后还有什么？好，再见，回家。这叫志工，这叫志工。志工听不懂，知不知道什么叫志工？这就叫志工。志工感不感人？他的热情叫你非常感动。但是问题在这里，教会它不是这么一个要廉价志工的地方，那个就不高嘛，对不对？教会不是这样一个地方好，所以呢，这个你一有意向之后，你就知道你为什么要这样生活，因为你看见了，你自然有一个感觉，说我愿意把自己奉献给你，对不对？那你的人生就不一样。那这个奉献也是有3层，第一个根据你认识主的主权，对不对？这个主权是一个奉献的根据第二呢，这个奉献事实上就是叫你能保守。这是非常奇妙。差不多我们的观念都是奉献就是主把我的东西拿走，对不对？主占有我的东西但是你没有想到，奉献是叫你能保守。你要能保守，你愿意一路都是唱着上行诗往前，不失脚不跌倒吗？弟兄姊妹，我们凭自己是没有这个能力的，我们凭自己没有这个能耐，对不对吗？你需要把自己交在主的手中，对不对？奉献在主的手中。
那是极其最大的一个保障啊。所以第三就是借着这奉献，你要不止能保守，你就得坚固了啊。好，那第三大点呢？这样一个人，你既然把你自己奉献，就是把你自己一切交给主，剩下你要做的是什么？就是享受，你就成了一个满了享受的人，对不对？好，第一个，这个享受啊，就是带你经历一种的复兴啊，失而又得。我们这里说的失而又得什么意思呢？就是你看我刚刚说的，若是我们不认识我们的人生是上行的人生，我们就不断的在得而又失的里，不是失而又得，对不对？过一段时间我又被主吸引了，又被主复兴了，哎呦得吧，好喜乐。然后呢，过2天糊里糊涂又不知道怎么回事了，然后得着的又失去了，对不对？那是非常可怜的一个人生。但是感谢主，若是我们在这个奉献里面，我们学习把自己交在主的手中，让主来负我们一切的责任，你就会不断的经历失而又得。失而又得。有的人说，我一点也不羡慕儿童班长大，像我就是算是儿童班，但是我就挂名了啊，挂名到了，你们知道吗？儿童班还有分等级的，有一种儿童班就是乖乖排的儿童班哈，你来你们大概是属于这些。哇，你不要别我简直不敢相信啊！你在我的心目中印象太完美了。我吃过你做见证，你从小就是儿童班，而且乖乖的，一路很严谨的。所以感谢这样说，他是我们非常标准的典范啊。像我就不是嘛，我是儿童班，我就挂名了。儿童班这个说到儿童班，你问我说儿童班到底在干什么？我实在告诉你，我不知道。我是挂名的，我实在搞不清楚这个儿童班在干什么。这个，然后结果呢，我勉强也跟着青少年聚了几次会，后来我就不聚会了，你知道吗？一路7年之久没聚会，7年之久没聚会了。后来主的怜悯啊，这个主的怜悯，这个把我整个人恢复回到教会生活。第二，在真典里，第三在法则里啊，这我都讲过了，我只是今天稍微再点一下。那第三呢，第四，弟兄姊妹，你看一个人，你看到的是嘴唇，你看不到的是舌头。这意思也就是说，你跟人接触的时候要小心一点，你不要只相信你听见的部分，有很多你没有听见的部分是很可怕的。清楚吗？这个他说出来的部分叫嘴唇，他藏在里面的部分叫舌头。你看我说话，你不会一直看到我舌头，不会，对不对？我的嘴唇都是甜言加上蜜语啊，甜到你会蛀牙。但是呢，我跟你讲，这个在那个甜言蜜语的背后，那个深处你看不见的，那就是舌头。对不对？还有，我告诉你，你摸着那个深处，你就知道人啊，这个雅各那里不是讲说人的嘴唇比万物都伟大，雅各那里讲说人的舌头啊比万物都伟大，舌头是非常可怕。你们是涉世不深，所以不知道我在讲什么。我跟你讲，这真的是这样，对不对？所以这里讲说你要救我过了2个东西，一个说谎的嘴唇，这是指的人在那里说谎，那个可听见的发表啊。然后脱离诡诈的舌头，这是深处。人啊，坏是分浅层还有深层，对吧？浅层的坏就是说谎的嘴唇，那已经够坏了。那深层的坏就是诡诈的舌头。我跟你讲，那人啊，用实话说谎话，人用谎话说谎话，人用实话变成谎话，又变实话，哎，那个舌头啊就在那里转，那是不得了。所以啊，这个深层的坏就是这个诡诈的舌头。阿门吧。你看你去应征的时候。这个所有的老板都在那里向你学习，我们公司的明天多有盼望。那所有应征的人也跟老板说好，对吧？哎呀，我这又有多有本事啊！你一下讲我的，他都在彼此欺骗。我告诉你，我们要诚实。最高的政治就是诚实。我在公司有一点小小的经历，我是一个基督徒，大家都知道啊。我从来不避讳，而且我常常让他们知道我是基督徒。吃饭前一定祷告。然后他们就会在那里嬉笑，哎，耶稣啊什么的嬉笑。然后呢，一有空读圣经，哎呀，这个有一次我哎呀，上帝啊，耶稣啊，跟我传福音啊，我见了什么，反正都是开玩笑。哎，但是我跟你讲啊，我告诉你，这个等到我们面对试探的时候，哎，感谢主就保守。公司有一个规矩，大家轮流帮老板接电话，接电话都是说谎，所有电话拿起来就跟老板死。那个员工谁愿意说谎？还是都是帮别人说谎？都不愿意，但你非说不可。你要吃老板的饭，你就听他的话，对不对？
而且它很简单，轮流，1、2、3、4，反正每个人都轮得到，很公平。有一天轮到我，怎么办？终于轮到我，怎么办？有一天叮一响，老板就问谁？他刘可能大的，每个人都会记得很清楚。怎么办？怎么办？怎么办？其实我不会那么怕，大不了走路，我们有主。但是那一刹那，我还真有点一下反应过来，就当大的说，老板，今天谁接？因为没人接，我也没忘了是谁接，我们不会去记这个。当大的哦，愣了一下，老板啊，刘可元啊，刘可元是基督徒，基督徒不能说话，跳到下里。我开始要给门票。我告诉你，妙就是妙在这里。老板说这个话的时候，也不是正经八百，他是半开玩笑。他如果正经八百，我以后在那公司就难过，因为人家就觉得你跟老板什么关系？为什么老板特别要护？对不对？老板是半开玩笑啊，基督徒不能说谎的啊，这个跳到下里，大家哈哈都在那里笑。我从此以后都免了，不是只免那一次。好不好？所以后来还有人跟我讲说，上班做事怎么可能不说谎？对不起，我说不行。你要出卖你自己，那这是你的事。但是我可以跟你讲，我们可以把自己交在主的手中，能拯救脱离说谎的嘴唇，诡诈的舌头，对不对？后面就说到诡诈的舌头要给你什么呢？要拿什么加给你呢？弟兄姊妹，这个他就不说嘴唇了。你看这个特点。我们只注意纠正人外面说话要诚实，但你要知道，人真正的问题是里面，人的问题不是嘴唇，是舌头，对不对？人可以诡诈到一个地步，嘴唇也说实话，其实舌头是说谎话，对不对？所以你看这边这个诗人他是认识人，所以他们说这个诡诈的舌头要给你什么呢？他的意思也就是说，舌头的问题解决了，嘴唇就不会有问题，懂不懂吗？好。这样一个诡诈的舌头，这个舌头当然我在说是一个诗意的发展，就是指着我们这个诡诈的人嘛，对不对？所以这样一个诡诈的人，他需要什么呢？这个第4节就说，就是勇士的利剑，连同这个罗藤木的炭火啊。那这两件事是一件东西的两面。这个勇士的利剑，你注意这里的剑不是斗剑的剑，是射箭的箭，清楚吗？所以这里勇士的利剑。它主要就是说到，你如果把圣经点一下，我这里引到诗篇45篇5节那就说你的箭就是射箭的箭，锐利，射中王敌的心这就是说到我们的主，清楚吗？他的箭锐利，射出去之后就射中王敌，王敌就是撒旦，对不对？神的仇敌，射中王敌的心，众民就扑倒在你以下那如果我们再到启示录来对照，你就领会这边乃是指着主得胜的福音。清不清楚？你对这个世界，你对这个人的那个诡诈、人的虚假，你怎么办？教育、纠正、责备没有用的。你看像现在这个什么秋什么是红色红案红中秋，这个我们无意在这里谈这些事情，我只是举例，对不对？到最后，到有一天军方连说实话也不会有人信，因为什么？已经没有不知道。已经人完全没有，你说怎么办呢？军纪难道我们的军纪不够严吗？我们一当兵觉得特的纪律，刚的是什么我都忘了，当的什么铁的什么？你们刚当兵了？刚什么？我只记得铁的纪律，爱的教育，爱的教育现在听起来有点讽刺你对不对？军中对不对？但是弟兄姊妹，你看那个东西管不了人，管不了人的，人需要的乃是福音。人需要的乃是主的拯救。人为什么说谎？因为有一个权势，那个权势叫人不能不说谎。你怎么胜过那个权势呢？弟兄姊妹，对不起，那一天我在那个公司上班的时候，所有人都是说谎，老板带头叫大家一起说谎。你要在那里，你怎么不说？那是一个权势，那是一个权势。但是感谢主，那天我们主保守，我自己几乎我根本没做什么，我还来不及想我要该怎么办。老板自己在主的住在那上，就解放我。而且我跟你讲，那真是奇怪。他那么一讲，意思就是从此以后我都不用接电话。你看所有同事看了气不气嫉妒不嫉妒？但是感谢主，他们也不嫉妒，因为老板在那里开我玩笑。对，用开玩笑的主真是奇妙。你要知道，
世界上人没有一个人跟你说谎，但是不能不说。为什么？因为在这里他有一个权势，那个权势叫你不能不说。我还认识一个弟兄，他有一个女儿，之前在高速公路收费站做事，后来他女儿被收押，我吓一跳，他女儿也是基督徒，没什么聚会，真可怜。还是不是基督徒，我忘了，被收押，被收押，怎么回事？因为他们被告者就是偷这个高速公路的票。我不懂他那个词怎么弄，反正就是那个票大概是怎么样，不交回去他们就可以多就是赚什么钱，我不知道，我不懂。结果呢被抓，那被抓这个团体了嘛？那我们就问他，那你女儿为什么不偷？为什么要跟着偷呢？他说没办法，你大家都偷，你不偷你就不要活，别人就整你，你懂吗？大家都在那里作弊的时候，你很难不作弊。你不作弊，那别人一定想你要告你。还有你不作弊，那我们都被抓的时候，我们不能看你全身上的退了，要死大家一起死啊，要下水大家一起去下水啊。所以呢，你非那个不可。你看可怜不可怜？弟兄姊妹，这叫做世界的权势。你要怎么能蒙保守？怎么能脱身呢？我们需要得胜的福音。我们需要得胜的福音。那第二呢，连同这个罗腾木的探讨，就今天没有时间讲了。后面我们李兰英要加一点的附加希望他说一点。那这个勇士的利剑，那是指的主，他已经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成功了一个得胜的福音。但是在我们这一面，我们要会取用。我们的取用是什么？就是罗腾木的探讨。你要知道，圣经中一说到木头的木，是连于正面积极的木，它都是连于十字架。十字架在圣经某些地方就是被称为木。他被钉在木头上，懂不懂？形成担当我们的罪。所以那这个罗藤，所以下次我再讲，今天没时间。罗藤木是一种的松木，松木它都是连于死，听不清楚？所以在这边它是指的那个十字架的死说。换句话就是弟兄姊妹，我们怎么能保守在这样一个满了黑暗权势、虚晃权势的世界里面保守呢？哦，我们需要得胜的福音。我们何等需要得胜的福音！我们也需要来取用主这个十字架的致死，对不对？在我们身上，叫我们能够与世界有一种的分别，叫我们也能够向着己有一种的了结。好，我讲今天我点到这个后面，我们再把这个经节读一下好吧？就是120篇1到7节，弟兄姊妹对着读，好吧？我在呼求耶和华，他就应允我。对不对？所以这个上行诗的开始就开始有一种的领会。这个作诗人说，他领会他是在急难中。然后第2节就说到，因着在急难中，我就怎么样？我就求你救我脱离，救我脱离我不知道弟兄姊妹，特别我们在弟兄姊妹，你有没有常常像主呐喊，主啊，救我脱离？脱离什么？就像比方说。脱离那个说谎的嘴唇，脱离诡诈的舌头这是什么？这就是世界的真相。一个认识世界真相的诗人，他就懂，对不对？你还要去找真相，你还有在世界里面找真相，对不对？世界里面说，你找到一个真相，你还有另外一个真相，你永远要找不完的真相，对不对？所以找不到真相，那就是世界的真相。你不要再继续在世界中找真相，你要看见异象，对不对？你要有神这样的眼光，你就懂世界就是这样。对不对？在军中我们就当过兵的，我们都懂所以周6为什么会这么多人上有？因为我们都当过兵。我在新训中心的时候也是一样，我主啊，我到半夜上个厕所，看到满斗的星星，我说主啊，救我！然后我在那个新训中，在那操的半死，趴在那边这个徒步前进的时候，正在下一栋要等待这个长官下一栋的口令的时候，我说主啊，救我！我说我快撑不下去了。那些长官真的是有够多的花样可以整理，对不对？那怎么办？
对不对？那个时候哪有申诉制度？我只有一句话：主啊，救我！感谢主啊！后来撑过来了，我们撑过来，因为我们那个营造，就是有一个很重的，就是死掉了。从那一刻开始啊，我们才有好日子可以过。哇，这个整个的我们的人生啊，就开始于弟兄姊妹，我们一定要对这个世界有一个领会，对不对啊？等到有一天我们工作了，你不要说工作，从学校，从学生时代，我弟兄说，对，也许我没有那个荒废的7年，为什么？因为也许我比较早看见世界的真相啊。那这个学生时代谁不爱玩？对不对？那我专一的时候就实习嘛，就来了高雄，就把南台湾全部玩遍之后，到了专2，开始爱主。为什么？我发现主啊，这个玩来玩去啊，真虚空啊，真虚空。留下什么？留下一大堆的照片，可是人生真的虚空。那到了这个大学之后，这个所有大学的这个，特别到男生，都很有一个憧憬啊。这个看到很多的同学都带着一个女朋友，对不对？从图书馆进来，从图书馆出，真不是味道。然后想想自己呢，一天到晚在聚会，我想我真的也跟他们一样。但后来啊，没有做这个决定，所以那你说那个教会生活当然很吸引你了，那才怪了。教会生活，我告诉你了，在大学时代，音乐是，我聚会从来不缺席，有什么聚会都参加。另外一面也真觉得聚会真无聊。那个为什么你还会聚会？就是因为看见世界的真相。聚会虽然很无聊，但你到世界去，你会过得更好吗？那看看那些这个，就我刚刚讲的，一回头已经100年生的人，你就懂了，对不对？就不要成为，将来就不要成为那样的人了。就知道这个世界的真相，你到那个地方去，你到世界里去，有一天你回来就是这个样子。所以啊，虽然教会生活是很无聊，但是感谢主，还能保守啊，在教会生活。所以弟兄姊妹，我就觉得真的，特别我们社区的弟兄姊妹啊，我们真的需要求主给我们一个的领会，主啊，我是在急难中。我们所在的这个环境，或者在那个公司，这个是在一种急难中。你若认识在急难中，我们就会在那里怎么样？呼求。然后下面说到第5节，我有祸，对不对？我们所有弟兄姊妹，我们一定要看见我有祸。我拿什么祸啊？弟兄姊妹啊，第6节说，为什么有祸呢？因为我与那恨恶和平的人许久同住。我没有住过什么弟兄姊妹家，我住校住了，我是跟那些同学啊混了。我知道宿舍过程生活，我知道同学男生啊在一个房间里会讲些什么话。感谢主，也许我比你们更早认识真相，对不对？啊，有些弟兄像都住在弟兄姊妹家了，都不知道世界的真相，你就不知道那个宿舍的真相。主让我在那边住了1年，那感谢主，我就知道我有祸了。对不对？为什么？我与那些恨恶和平的人许久。弟兄姊妹，我们一定要这个求主啊，这个或者说主怜悯我们。我们要能够走上行是那个先决条件。你一定要，你说啊，你这种人就是这种悲观啊、厌世啊这种人。这个基督徒啊，虽然是认识真相，但是一点不悲观。那个我们对世界的真相越认识，
不会叫我们消极，对不对？为什么？因为越认识真相，就叫我们越怎么样？越开始要追求基督，对，越渴慕能够过教会生活。我当兵的时候也是，这个到了下部队之后，这个日子也是我们在那单位是很轻松的单位，这个不过也不简单，这个因为你认识部队的真相，所以我上班的时间都在想，我下班之后该怎么服侍。那时候在高中当兵，对不对？然后服侍青少年。我上班在想，我下班之后该怎么样聚会，该怎么样服侍啊？你看你都没有好好认真在当兵。感谢主啊！这个没有认真当兵啊，来拿一个演讲比赛第1名。我从小到大从来没有参加过演讲比赛，我这左口笨舌，根本是口疾的人。我到部队里面，长官为什么叫我参加演讲比赛？不是因为我会讲，因为我是菜鸟。你是新兵，你刚来，所以好，就是轮到你去。这种差事没有人干，就是你去。演讲比赛，你就要背那个什么那个台词啊。我主啊，那个怎么背？我最不会背。后来我就拿到台词导读。哦，主啊！什么三民主义啦什么的，然后突然就是人讲，一人讲这个，还拿一个第1名，结果还放荣誉奖。那另外我的点就是说，感谢主，这个我们真正需要有一种的对，真的需要对世界的真相有一种的智慧。我是在急难中，我需要呼求。在工作中，我需要呼求你；在职位里面，我需要呼求你。我有这样的领会，弟兄姊妹，我们真的，特别是我们在座弟兄姊妹，我们真的很难呐。有时候又追求啦，又是过教会生活，还要服侍。等一下我们就安排这个事工了。哎呦，我白天上班，晚上还要来上班啊！我白天已经很累，晚上还要来服侍啊！如果我没有这样的一个领会，你就会觉得这个怎么在教会中这么多服侍？如果我没有这样的领会，因为你就知道这个上班是上班的不是。在白天，那是我的一个责任，那是我的一个义务，那是为了我的生活。但是我真正的人生是从晚上开始，我真正人生从下班开始。我真的人生，我的老板不是那一位，我的老板是在天上这一位，是我呼求的这一位怎么样？耶和华，好不好？我想就到这里。那我想到这些是太宝贵、太重要，弟兄姊妹，我越过越觉得弟兄姊妹，特别是我们这些弟兄姊妹，我们要我们教会怎么走到，我们一定得对这个世界的真相有一种的领会，我们要在这个时代、这个世界有一种的憧憬，有一种的期许，有一种的盼望。如果让我们有早一点的领悟，那实在是蒙福啊！如果你还想到世界里去捞一票，你可以去试试看。我们有个弟兄，这个50岁回到教会生活中，他说他淡江大学毕业之后，他就进到他大学还住弟兄之家，当时跟另外一个长老是这个校友，结果呢？他毕业之后，他到社会去。50岁有一天，他怎么回到教会生活中？有一天，他路上遇到一个穿蓝色夹克，这个全世界的弟兄和姊妹，就跟他传福音。就这样，他恢复教会生活。他说他很感慨，他说这30年，大学毕业之后30年，他说我到社会上，我什么都有。他后来干到了保险公司经理，你就知道，赚了一票。但他50岁回来的时候，他很感慨，他说我这些年日子白过。感谢主，我想这是非常值得我们来追求。那这是一个好的开始，这个需要
在上行诗的开头，我们真的需要有一种上行的意象，特别我们需要对这个世界有一种的认识，有一种的领悟，这样我们就可以继续的往这个上行诗走上去。